勾好了，继续勾一个锁针过渡，在下方四针锁针的洞眼里勾一个短针，三个锁针，一个短针，大家看，中间这个锁针三针的狗牙针就形成了，狗牙针花样就勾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排的编织规律，起始位置是勾了一针中长针和一针短针，短针勾在下方的洞眼里，两针中间勾了一针锁针做连接，完成后勾一针锁针过渡，开始勾贝壳花样，位置是勾在上一排三个长针中间的两个锁针洞眼里面，每个洞眼里勾三个长针，两组长针中间勾了两针锁针做连接。狗牙针花样是勾在下方两个短针中间的四针锁针洞眼里，还是勾两个短针，短针与短针之间勾三个锁针做连接，每个花样中间勾了一针锁针过渡。除了起始位置和结尾是勾中长针和短针，中间部分都是贝壳花样和狗牙针花样交替组成，这一排的编织花样和第二排相同。按照这样的方法将这一排勾完，最后一针中长针勾在上一排这个记号扣的位置。我再演示一遍。绕线一圈，穿入，勾出，绕线，一次穿过钩针上的三个线圈，中长针就勾好了。大家看，这个就是第四排完成后的样子。到这里，一组花样就勾好了。这里每四排为一个循环，勾第五排时需要注意入针位置，两个长针都是勾在上一排最后这个中长针的针目中。结尾的针法也要和起始位置相对应，勾在上一排起立针的位置。我们图纸中两个深片都是勾100排25组花样，左右深片编织方法相同，右深片编织花样20，也是从反面开始勾第一排。大家按照这个方法继续往下勾，一直勾到图纸中对应的长度，这里我就不继续往下演示了。这里教一下大家数花样的方法，全部勾完后，最上方会形成这样的波浪形状。我们数一下外侧的这个贝壳花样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表示这里我勾了九组花样，一共36排。下面我演示一下收线头的方法。勾完需要的排数后，勾一针锁针固定，拉大线圈，剪断，拉紧线头，把线头顺着织物反面的纹理收进去。剪掉多余的线头，这样
花样二部分就勾好了。完成了左右两个身片，需要将身片缝合。先缝合腋下，分出袖口，然后把左右身片缝在一起。缝完后进行勾边，勾边有三个部分，分别是袖口、衣领、门襟。其中衣领和门襟是一次完成的，从门襟到衣领，再回到门襟。两个袖口勾边是在缝完腋下后不断线继续勾边完成。首先学习袖口部分的缝合和勾边方法，这里我用小样做演示。先将左身片对折，区分出前后，其中有单元花拼接的在前面，花样二在后面。将单元花左侧直线部分和后面花样二左侧缝合，用到的针法有短针、锁针。下面请看我演示，将织片翻到反面，花样位置对齐，左手挂好线，缝合线的颜色应该和花样二的颜色一致。这里为了方便大家看得更清楚，我用其他颜色的线作为演示。将钩针穿入第一个花瓣最外侧这组锁针下方的洞眼里，接着穿入后片中长针和短针之间的这个锁针洞眼里，立一针锁针，留5厘米左右的线头。在同一个位置勾一针短针，接着勾3针锁针过渡。勾的过程中将线头来回顺着锁针的纹理收进去，在花瓣和花心的连接处入针。后片跳过第二排中长针，穿入第三排长针空隙中，勾一针短针，三针锁针，继续穿入前片花瓣与花心的连接位置，后片跳过一排，在第二排空隙里勾短针，短针之间间隔三针锁针，现在到了两个花瓣连接的位置，穿入这两个花瓣中间勾短针，后片的入针位置都是间隔一排，后面我就不再重复说明了。继续三针锁针，到了八瓣单元花的位置，穿入花瓣中心的长长针针目中勾短针，
勾的过程中，如果发现后片连接不是很平整的情况，可以多间隔或者少间隔一到两个洞眼来调整。继续往下勾。勾到最后单云花与扇形花连接的位置，穿入长长针针目中勾一针短针。这样腋下就连接好了，勾一针锁针固定，拉紧。因为这里指引是连接方法，针数较少，我们看一下成品花瓣的连接点。每个单元花都有三个连接点，一、二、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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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首先，在四瓣单元花起始位置的花瓣空隙中勾一个短针。花瓣和花茎一共有两个连接点，勾两针短针。到了两个花瓣连接的位置，在两个单元花之间的连接点勾一个短针，在八瓣单元花两个花瓣的长长针针目中勾短针。后面这两个单元花都是按照同样的方法缝合。最后这个八瓣单元花的花瓣正好是单元花和扇形花的交接点，在这个花瓣的长长针针目中勾一个短针，短针与短针之间都是勾三针锁针连接。接着在袖口勾边从正面勾，先将织片反过来，穿入第一排洞眼中，将锁针线圈勾出。另一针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勾一针短针。接着勾四个锁针过渡。跳过一排洞眼不勾，在下一排的洞眼里勾一个短针，四个锁针。跳过相邻的这个洞眼，在下一排的洞眼里勾一个短针，短针之间间隔四针锁针。遇到连接不是很平整的情况，可以多间隔或者少间隔一到两个洞眼来调整。继续往下勾。最后勾一针锁针固定，断线。把线头顺着反面的纹理，需要注意，
腋下缝合是间隔三针所针。袖口勾边是间隔四针所针。右身片的编织方法和左身片相同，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勾完，这里我就不演示了。现在左右织片的袖口都缝好了，接下来将两个织片的后片缝合在一起。方法和腋下缝合类似，还是用锁针和短针缝合，将两个后片正面相对，从反面缝合，穿入边缘的大洞。立一针锁针，做起立针，接着勾一针短针，完成后勾一针锁针过渡。穿入相邻的洞眼中，勾一个短针，一个锁针，在下一个洞眼里勾短针，后片缝合是每一排的洞眼里都勾短针，短针之间勾一针锁针过渡，按照这样的方法将剩下的勾完。完成后勾一针锁针固定断线。